大家好，继续分享肾经上的穴位啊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呢，对咳嗽啊、气喘呐、胸胁痛还有呕吐都有一定的功效。这个穴位呢叫神风穴，它也在我们的这个胸部这个位置，在我们这个第四类间隙的，这个位置，距我们这个正中线旁开2寸，在这儿，神风穴在这儿，大概就在这个位置，它在这个肋骨的这个缝里面，这个感觉，就这个感觉，特别明显一种痛感，一般都是一种刺痛感，刺痛和酸痛的比较多，可能也有些朋友会有这个酸痛也有，一般都是刺痛啊、胀痛啊、酸痛啊，一般大概就这几个感觉。这个穴位呢也是稍稍用点劲儿就行，稍稍有个向下的力一按就能试着，特别明显一种痛感。2个手可以同时，因为左右都有这个穴位嘛，2个手同时这么点住它，然后轻轻的这么点上就行，痛感特别明显。一般揉个1到2分钟，100到200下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揉多，100到200下，就这么揉就行，还有就这么揉，痛感特别明显。这个神风穴吧，主要还是对咳嗽和气喘，再就是胸胁这一块的疼痛，再就是呕吐，效果都很好。这个穴位神风穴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地方肌肉没有那么厚了，不需要太用劲儿，稍微用点劲儿就行，然后这么轻轻这么点揉就可以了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